天赵贤醉24日完成人生大事，羽泉为女友举行结婚典礼。据了解，赵贤醉女友为高尔夫球选手出身的企业家，两人交往5年，终于在这天结成正果。赵贤醉这天穿着黑色西装亮相，表情略显紧张，面对采访的记者也亲切问候。好，바쁘신데나와주셔서감사합니다。네행복한가정꾸려서잘살겠습니다。네고맙습니다。네아빨리가질계획입니다감사합니다네네而当天有许多艺人前来祝贺，演员张赫也非常正式，一身白西装亮相，看来对这位圈内好友极为重视。而韩彩英身穿粉红色短洋装，一头浪漫的卷发登场，并露出修长的美腿，看起来非常有气质。在一群好友的祝贺下，相信赵贤醉能早生贵子啦。